大头，看看人家几对小师妹都来送水了。不行，人家都出水了，我得叫个我们军队的小师弟来练婚霜。瞧瞧人家的师妹，还知道过来送个水，还是莎莎心疼我。原来那瓶我不喝了。黄友，哥我来了。大头，别说话，哥看莎莎呢，你会好好给哥练。还记得许星曾说过，大头把莎莎给宠坏了，我跟我哥给我拿毛巾。但我反而觉得这是一种无形的依赖，而大头更是养成了一种去哪都给莎莎说一声的习惯。莎莎，我们得走这边。好的，知道了。特别是之前带着军队的小师弟们一起等莎莎，导致现在军队都有了不成文的传承。军队小师弟黄振友要去比赛时，也主动和莎姐说自己去比赛先走了，还边走边等莎姐的回复。知道了，比赛加油。真不愧是大头调教出来的军队小师弟。